咱们俩认识吗？其实我是你前世救下的小白蛇，我是来报恩的，今生我要以身相许。啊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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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姑娘美意。是我不够惊艳吗？不够惊艳吗？来来来，姑娘这边请，这边请，这边请，这边请。这都是我救助过的动物。你看这小猴子，这是小斑马，还这是咪咪，羊驼驼，鹰鹰，这个是小兔子。我上回的动保协会。姐姐们好。恩哥，恩哥，吃水果。谢谢龙儿，谢谢龙儿。真真，我想减肥，给我买根跳绳呗。买什么跳绳？小青，喝酒。啊。小青，对不住了。Ready, go！ 你别把我妹妹跳折了。还挺灵活。我吃不了，你吃吧。嗯嗯。姐姐，姐夫这是怎么了？会不会是中了蛇毒？中你妹！姐姐是蟒蛇，哪有毒？嗯，不信你试试。姐姐，你今天是不是戴美瞳了？变成眼镜蛇了，有那么邪乎吗？真真，今天是中秋节，我们饮了这杯雄黄酒啊。夫君，啊，我怕我喝了雄黄酒会现原形，你就不爱我了。这叫什么话呀？我对你的爱永不变，怕什么现原形？喝。活着就是巴适，老子天天装熟的，累死就我。老子今天要干死，干死大海那个老光棍。你先给老子道歉，快点！真真，咳嗽好些了吗？好多了，相公。这什么药啊，这么灵？就是听你说的呀，蛇胆川贝枇杷膏啊。蛇胆从哪儿来呀？你去买就好了，为什么挖我妹妹的胆呀？咱家附近不是没有药房吗？咱家就是开药房的呀。咱家就是开药房的呀。妹妹，对不起，等我好了缠绕死你！白蛇青蛇，你们这两条小蛇蛇在人间祸害了这么多，今天为师不是本宫老辣要将你们送归西天，我请来了法宝哟。金波吧？不，我请来了几位广东人。广东人，来呀！安排，走去快点溜溜煲汤啊！哎，越久越不行，煲啊煲啊，好好的煲啊！徐公子，老衲有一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？不当讲，不当讲，我偏要讲，我就要讲，讲讲讲讲讲。据老衲所知，你娘子不是人，我知道。你怎么会知道的？我怎么不知道？谁家媳妇跟小姨的睡半年啊？这不冬眠吗？
good night。 洗完澡上床觉了吗？练了几蹲？不是，我本身就胖，你别数落我了。哎，你不是会那法术吗？拼不拼？以后变瘦点。你天天问有意思吗？我最近怀孕了，法力不稳定。拼一斤是一斤，我给你买包。你给我，你给我拼瘦，我给你买包。哎。瘦了。啊？瘦了？瘦了。你拿我开玩笑吗？这不是？我睡觉了吧？瘦了200多斤呢。这哪瘦了？